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2月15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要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不认在。台北股市伫过年了后开红盘，伫台积电带头，今早盘一声冲600点，落尾收跌了18644点，起548点。台中有一个查某警察甲8张混的影片传到中国的影音平台抖音，有网友质疑讲，安尼生做会泄露机密。有民众看到 NASA 科研机飞过屏东恒春，环境部表示有2台来到台湾是要研究台湾的空气品质的。台中第5分局伫8场做助教的查某警察，甲学员混的影片抛上中国的影音平台抖音，有网友质疑讲，安尼生做会泄露到咱的机密，而且行政院也已经禁止公务人员使用抖音啊。警方表示讲，除了影片爱落架，照规定也爱行政处罚。国民部以警察和犯人相对下，所拄到的状况甲应变反应，即款的训练过程，伫警方的8场内底才看会到。毋过，煞人甲吸收影片，佮送去中国的影音平台 TikTok， 上后表面佮注明版权是警方所有。影片伫中国的影音平台公开，有真侪人去看。毋过，真侪民众质疑训练的过程甲场所若安尼公开，可能会泄露秘密，还是治安？不好，为什么？这好像就是比较机密的东西啊。你公务人员本来就应该要有自知之明啊！你要知道你是公务人员，你什么事情可以做，什么事情不能做，对不对？而且他们又是执法的公务人员。拍影片的54岁女警是伫台中市第5分局做8场的助教，平时就真爱伫网络分享影音，伫警界有30几年的资历。网友质疑了后，警方要求按影片落架，因为 TikTok 是行政院规范禁止公务人员使用的平台，卖甲这个女警做行政处分。该员将执行公务取得之摄录影音资料上传抖音，违反检察机关执勤使用微型摄影机及影音资料保存管理要点之不当行为，本分举除严正告诫、加强管考外，并严厉予以行政处分。这个女警嘛透过声明表示讲，拍影片只是要分享生活，未来嘛会更较顺利。若警方是表示讲，会加强要求员警遵守相关的规定，唔通损害到警界纪律甲形象。记者综合报道。有一只中国快艇昨下晡走入去金门海峡掠鱼，金门的海巡人员挖过去要甲因检查，不过因甲拒绝，就安尼甲这快艇驶走，驶到一半煞来并船。海巡人员当场有甲4个人救起来，其中2个送病院了后，有关救无回来。中国国台办就批评咱的海巡人员的行为，不过咱的陆委会是强调一切是依法执行勤务，无过失的问题，也呼吁中国爱甲恁的民众管好好势。海巡队员无营救援，10时下晡一只中国籍快艇划界伫金门关北定，东部0.5海里掠鱼。金门海巡队拒无管往处理，结果中国籍快艇拒绝临检。双方伫这个过程无涉及并船，致使船顶4个人落入海。海巡署将4个人救起来送医，不过2个人救无回来。那因为该快艇蛇形巨减，甚至甩尾导致那个快艇翻覆。中国国台办发言人朱凤莲对这件代志表示强烈谴责，批评台湾当局用粗鲁甲危险的方式对待中国渔民。海巡署发声明指出，一切依法行政。目前已经将涉案的人甲船带回金门海巡队调查，也报请金门地检署指挥侦办。本案涉案船舶系属商务船舶，为两岸协同执法共同关注的对象。对于发生本次意外事故，本署深表遗憾。海巡署讲，针对金马坪甲北方三岛海峡这划界重点区域，适时规划扩大为了处地的勤务，严格处理划界渔船，依法办理。目前嘛透过管道联络希望中原的家属协助处理。陆委会主委苦泰森表示，会甲对方保持联络。我想我们都保持跟海巡署跟对岸呢都保持一定程度的联系了那我们也及时的让他们知道相关的情形。陆委会指出，本案经过初步的调查，咱方海巡人员是依法执行勤务，过程并无失当。对于这届中国籍专员拒绝配合咱方执法工作，发生不幸的事件表示遗憾，也希望对方主管单位会当对民众类似的行为爱做关注。记者综合报道。
2019年含台湾断交，走去含中国上好的所罗门群岛4月要举行全国大选啦。最近在亚定的机关就提出意见，希望重新审视含中国的安全协议，而且重新含台湾建交。针对这款的讲法呢，咱的外交部表示态度开放，也会真正看待。2019年，甲咱国断交的所罗门群岛，伫要伫4月举行全国大选。现任总理苏加瓦瑞选择外交转向了后，甲中国达成安全协议，那引起美国甲澳洲的烦恼。所国政坛原来有反对的声音。路透社报道，在亚定亚头人列席有联合党的国会议员小肯尼罗瑞表示，希望重新检视甲北京的安全协议，并寻求重新甲台湾建交。我国一向是以开放的态度，诚心与各国来往。任何有助于提升我国国际地位、拓展国际空间的机会，外交部都会认真的看待。对甲所国复交的声音，外交部态度开放。进前所国上大省马来塔省，都因为不满中央政府甲台湾断交，几6年来拒绝甲中国合作。在野党领袖瓦尔嘛提出，会当举办全民公投来决定所国甲中国的关系。即便是所罗门的总理，一直强调说，他不会在西方跟中国选边站，所谓的安全合作关系也并不是一个军事协议。但是这样的举动的确是引起周边国家很多的一些猜忌，跟所谓的质疑。中国积极伫南太平洋扩张势力，进前高必须纳入外交转向。目前咱台湾伫南太平洋，敢若剩图瓦卢、帛琉、马绍尔3个友邦。不过图瓦卢亲台总理纳塔诺伫1月大选失利，所来16个新科国会议员会投票选总理，是毋是维持甲台湾的邦交正受关心。不过原定2月初就要举行选举，煞因为大海鹰的影响，国会议员也调伫外岛，选举日被迫延后，也无法度确认新总理的人选。记者综合报道。民进党不分区立委被提名人罕见疾病律师陈俊翰传出过往的消息，亲戚朋友伫咧面册顶头代替来发文证实这件代志。陈俊翰可能是这感冒引起其他病症，车入去台大病院新德分院急诊，经过抢救有关不幸，伫咧11半暝过往。陈俊翰有先天性梁骨髓性筋膜萎缩症，包含伊在内全台湾目前有300位梁骨髓性筋膜萎缩症的患者无药啊通用，敢若会当接受这诊断治疗，无法度阻止规身躯筋膜退化。就算是安尼生，陈俊翰也是积极替罕见疾病发声。那律师高考榜首，也佫有会计师执照，也是第11届立委选举民进党提名不分区立委第16名。家属表示，自7早起10点公祭，要陪陈俊翰行人生最后一站。行政院早起举行新春团拜，院长陈建仁也期待朝野团结。针对过年进前台糖爆出3肉症的事件，陈建仁表示讲，应该是检体问题，唔是系统性事件。国内猪肉供应链无污染的风险，未来抽检中也会加倍。立法院国民党团是主张17家开临时会，邀请陈建仁进行专案报告。那立法院院长韩国瑜明仔载会召开朝野协商。恭喜恭喜，开春大吉！行政院早起新春团拜，院长陈建仁、副院长陈文灿和各部的首长互相祝福新年快乐。陈建仁致辞除了感谢行政团队协助，嘛期待朝野团结国家稳定向前。针对日前台糖3肉症风波，陈建仁今仔早起伫院会中表示讲，国内猪肉供应链并无污染的风险。706件扩大检验的样本当中，多未检出有乙型受体素，确认国内猪肉供应链没有受到污染的风险。本案研判属于单一检体问题，而非系统性的事件。陈建仁强调，政府会持续强化猪肉产品上市进程的管理，针对上市后已经受体素的抽验，按每年2000件增加到4000件，为民众顾健康。年到了，立法院第11届第1会期要伫20开始。国民党立院党团发起联署，主张17开临时会，邀请行政院长陈建仁来立法院专案报告。外界嘛关心新会期头一件3肉症，哪边敢会真正来合作？我们今天会把党团所有成员的联署送到院会。17号，我们希望能够开临时会，但是我们也尊重韩院长明天所召开的朝野协商。台湾民众党党团，我们一开始的时候就主张，希望2月16号的时候就开议，我们就一切按照程序来，
因为到目前为止，本党团都还没有收到任何党团协商的通知。是毋是要开临时会？立法院长韩国瑜10月要召开调野协商，党团首席副书记长林书云嘛表示讲，若是临时会无法度开，无排除陪甲陈建仁伫开议了的施政报告。记者综合报道。过年期间，要到300名旅客参加越南富国岛的旅游行程，负责安排的年代旅游，却和越南当地旅行社有汇款的纠纷，致使这旅客伫遐放放鸟。品保协会今仔日就敲到真济，接到真济来卡来这个电话来遮问，强调讲会确保消费者的权益。交通部长王国材也批评这旅行社拢无负责任，要求观光署甲因办法，上当会当停业3个月。请问您好。春节连假放煞开工，品保协会再去接到真济电话，拢是来问越南富国岛旅行团，互人等伫国外的事件要安怎处理讨赔。大概100多位的客人在外站有刷卡付了720块美金，因为这个年代没有付钱，所以呢这一块呢应该是年代旅游应该要概括承受。让旅游团员在外站刷卡，这个是不可思议的事情，不可思议啊！所以我们绝对会站在保障消费者的立场。旅客对团爱搁伫海外加付钱，品保协会嘛感觉安尼做法真唔对。伫处理讨赔问题的同时，年代旅游甲越南的地接社，因的争议嘛还未煞。他们在越南所受到的委屈，也再次向所有团员致歉。10时暗时9点，年代旅游负责人林大军搁再会室内，讲这件代志原因是越南地接社反悔26结团费，乌白甲旅客放风声，搁威胁支付款项。虽然公司有处理，毋过已经严重影响名声，后续会提出告诉。毋过越南地接社嘛回应，工作部收到所欠的钱项，毋过也是协助旅客返来台湾，搁重新签合约，希望年代旅游爱赶紧支付款项。旅行社本身不负责任。收了钱，然后把旅客带到国外丢包，我想这部分我们会严格来处理。整个年代旅游这个要求，我也已经要求这个署长这边这个重罚交通部长王国材表示，会要求观光署对年代旅游动罚，依照规范，出团前爱办好签证、机票甲住宿，业者拢无做好，依法会当罚1万至5万。根据消保法，上当会当要求停业3个月。目前案件还搁咧调查，相关的单位原来会赶紧处理。记者综合报道。中央航空有一台对东京羽田机场飞上山机场的机帮，遐中昼呢有一位富人人伫咧无人机顶头生囝。中央航空表示讲，这无人机顶头有4位医生旅客和空服员的协助，伫无人机顶头呢顺利甲囡仔生落来，目前也拢真平安。中央航空传出有新人伫飞行机顶生囝，一架对东京羽田机场飞去松山机场的班机，15飞到一半，有新人想要生囝，空服员较紧广播找人斗3工，好在机顶拄好有4个医生。有网友伫面册发文讲，因翁都是专程接生的其中一个医生，迄当阵真着急，班机本地搁要转降落伫福冈机场，但水皮破去，就较紧接生。我先生本来就是手术房的，就是他在美国是麻醉科跟内科，然后因为美国的医生是每一个科都有实习，所以变成说接生他是有经验的，只是说他觉得那个环境不能跟手术房比，所以会有担忧的事情会变得很多，比如说不是100%无菌，然后有些器材不是那么精密，然后甚至如果万一发生什么，就是会担心的事情就会很多。中央航空讲，伫医师旅客和全体空服员的帮助之下，有新的负责人顺利伫飞行机顶生一个后生，嘛紧急通报松山机场，摕到优先降落权，安排救护车提名。班机伫下晡1点11分降落了后，就随甲这某仔囝送去病院，目前拢真平安。有前技师讲，飞行机顶若发生要生囝这种情形，技师都有可能采取转降落其他的机场。有些孕妇可能她的体型或她的肚子没有那么大，那她现在超过了28周，如果她又没有提出申请，凭肉眼的话，其实航空公司是很难做一个判断啊。所以她如果不报那基本上我们是无从查知。所以这种情况，如果上了飞机，然后发生了危险，的确对整个飞航来讲，
非常的安全来讲，是一个算是一个隐忧。每一间航空公司对有心人坐飞行机拢有规定，大多数拢禁止32礼拜以后的有心人来坐飞行机。以中型航空做例，无接受单胞胎有薪36礼拜以上，还是多胞胎有薪32礼拜以上的乘客，还是生了7天内产妇来坐飞行机。其他的有心人都要提出医师开的适航证明，包括写出伊有生几礼拜，巴肚内囡仔健康的诊断证明。不过，这台班机的定位并无显示有需要提出适航证明的有心人乘客。本来就是高危险妊娠，例如说早产的风险，或者是说高血压啦，或者一些生理性的疾病，那个妊娠风险是比较高的。一般的产检医生大概也不会开适航证明啊。免照讲，通常有心人有薪28礼拜以上，医师都无写的核准适航证明，风险伤悬。有心人若伫空中生囝是较会落体，身上若有并发症大量出血，恐惊有性命的危险。建议第3运期的有心人尽量莫坐飞行机。记者综合报道。接近中午的时阵，有民众发现到一台美国太空总署的飞行机飞过屏东的恒春，也讲这款的飞行机真罕见。环境部证实讲，这是 NASA DC-8科研机来台湾进行空气品质的研究，伫中南部采样。还有另外一台飞行机 G3，就是咧28000英尺天顶采样。环境部的人员等伫台南机场的边仔，把镜头对准空中，翕到飞行机愈飞愈低，通过机场了后，搁爬起来。搁对另外一个角度看，飞行机的机尾有印美国太空总署 NASA 的字。起飞时阵，离土脚上近，敢若46英尺。这台已经有54年的 DC-8科研机，顶管有再精密的机器，这摆来台湾是执行空品研究计划。主要是可以从地面到大概3000多公尺这样的一个高度，不同高度的空气的相关的资讯、污染物等等，都可以有及时的监测资料。有民众早一步伫恒春翕到 NASA 的科研机，发现伊飞甲真低通过，一直讲是真罕的看。其实当中有2台 NASA 的科研机，早起9点对菲律宾起飞，互看到的这台是飞过恒春，往返台南嘉义机场4转，下晡沿东台湾往北飞去南韩。另外一架 G3是载光学设备，伫28000英尺的空中量测污染物的分布。With these data, investigators will be able to characterize horizontal and vertical distributions, as well as the transport and chemical transformation of pollutants from local and distant sources. 环境部结合 NASA 和国内外真侪单位和学者，1月底正式启动的高频3D 空品实验。这个计划是 NASA 国际性大气监测实验，7台计划的延伸。其实一开始台湾是无伫计划内，但是重要杀手中大教授林连辉讲，台湾用咱的科研实力赢到 NASA 的肯定。我们开始跟他说服的时候，也是说，你怎么可以把台湾给漏掉了呢？东北亚的污染下来，跟东南亚污染上来交界的地方，是一个很好的点。把台湾漏掉的话，你们一定有遗憾。是一个科学的角度去说服他们。这摆是第一摆有 NASA 的科研机来台湾，搁再要3亿的仪器设备，做要4点钟的空品观测。环境部讲天公伯也有保庇，无落雨，互采样的数据搁较精准。这摆研究的成果嘛，对未来空污的精准治理真有帮助。记者综合报道。各观众朋友来看这新闻，讲到美国联邦参议院13通过美金950亿的援外法案了后，率咧送到众议院去啊。对于北京国务院900亿组织，让呼吁占多数共和党得赢，就爱投票支持。不过，这法案内面呢，把美国墨西哥边境安全的条款全部拆掉，而且有不少共和党议员一直咧主张，爱把这以色列和台湾抗凭这乌克兰国家大胜的位置，和北京的想法有出入。最后的表决结果，到当时也唔知。参议院表决通过第2天，美国总统拜登随时公开呼吁，众议院2党议员马爱赶紧通过，因为按去年下半年以来，北约和欧盟就直直出现乌克兰的人甲补给，包括弹药甲装备等等，拢严重无够的信息。Ukrainian soldiers out of artillery shells, Ukrainian units rationing rounds of ammunition to defend themselves. 参议院通过950亿美金包裹法案内底，对乌克兰的援助金额有600亿，另外140亿要予以色列领导支援加沙大概90亿美金，还有将近50亿美金支援印太地区。原本共和党定下上要紧的美国墨西哥边界安全，防止非法移民入境的条文，伫参议院的最后版本完全消失。
美联社伫去年10月一篇报道内底指出，有不少共和党的众议员认为，若边境安全重要，对外援作为优先顺序，应该把以色列甲台湾放伫乌克兰头前。因为美国的主权有限，因为台湾对美国的重要性较赢乌克兰。I'm a firm believer in what Ronald Reagan used to say: peace through strength. Nobody wants confrontation, but it's important that Taiwan do its part to let the Communist Party in China know that it will not roll over. 不过，唔那是美国民主党，北约嘛认为乌克兰是上重要的。台湾的驻美代表嘛公开主张讲，美国若是无继续全力支持乌克兰，恐惊会互北京当局有野心对台动武。It will make the world more dangerous, also more vulnerable. Today it is Ukraine. Tomorrow it can be Taiwan. 不过，拜登政府呼吁共和党支持发展的时阵，正是推特北京 X 平台官方口座所打出情人节的部分，提出共和党这个众议院议长江森讲，共和党地处法案直直袂当通过，加上乌克兰有几若摆传出征兵甲武器的采购有贪污的现象，法案敢袂当伫共和党占多数的众议院过关，佫真有通超咧。公视新闻徐嘉玲编译。2月14是西洋情人节，所有一寡所在因为战争、暴力、劳权争议，根本就无心情过情人节。来看世界各地头安怎度过2月14一天。住伫遮沙南部拉法一个天道的萨尔哈有一个未婚妻，本来期待今年情人节甲另外一半好好庆祝，毋过战争彻底毁灭这个小小的愿望。اليوم 14/2 اللي هو يوم عيد الحب، المفروض أكون أنا وخطيبتي طالعين أجيب لها وردة، أجيب لها دبدوب بمناسبة اليوم الحلو هذا، واليوم عيد ميلادها برضه 14/2. وللأسف يعني ما قدرتش أحتفل معاها ولا قدرت يعني أجيب لها أبسط الشغلات اللي هو ما خلناش إشي حلو اللي الواحد يفرح عليه ولا يعمله في المناسبة هذه الحلوة. 以色列对加沙4个月空袭甲攻击，互萨尔哈一直向南迁徙，嘛甲未婚妻走线，敢来当用语音消息保持联络，都亲像互人毁灭的其他城市共款。打发的通讯，南面有南面无，有几落工才当收到一条消息。即马情人节对因来讲，若无浪漫，煞变甲真恐怖。عيد الفالنتين يعني معروف انه كله بيبقى ورود حمراء، راس قلب احمر. هلقيت احنا في الوقت هذا صار اللون الاحمر لون الدم، يعني كل اشي احمر قدامك متخيله قتل ودمار. 情人节无法度欢喜的，还有肯亚人当地人权团体14发起乌色情人节的活动，参加人规身躯乌衫乌裤，呼吁大家重视女性和男性暴力对待问题。因为敢若去年当地就有超过700个女性互人杀害，佫有数据显示，今年1月份75%的女性谋杀案的加害者是因的配偶，还是因的亲人。I was in red earlier today, but I'm somber today, black, because guess what? Not a lot of people lived to see Valentine's Day. 虽然肯亚政府去年开始就成立特别法庭，专门处理性暴力案件，检察单位嘛简化举报流程，不过相关案件也是真多。顶个月才有一个女学生互人杀害佮分尸，引起肯亚全国紧张佮愤怒。专家指出，谋杀女性的嫌犯平均需要1900天才会被判刑。即卖法律提供被害者的救助方式也有待改善。同款伫情人节发起抗议的，也有英国伦敦 Uber Eats 的外送员，因伫14即暝无要送餐，是骑车游街抗议 Uber Eats 以付薪水的方式。We don't get paid by an hour, we get paid per delivery, and we can get paid as low as £2.80. 抗议人士控诉 Uber Eats 这个外送平台赚真济，毋过无互外送员公平的薪水，因要求甲英国大概上价的送餐费用起到5英镑。毋过伫美国，原来有司机串联伫情人节即天无开车，因表示家己必须支付油钱、保险费、修理费，毋过 Uber 搭抓坐车费用都要抽一半，驾驶根本无法度生活。司机抗议 Uber 利润的分配无适当，要求爱提高薪水。公视新闻齐婉玲编译。日本10月公布2023年第4季 GDP 是负0.1%，外资年率是负0.4%，也是连续2季负成长。而且日本的表现也和德国拼过啊！日本的经济规模已经达到全世界排伫咧第4。专家就分析讲，这日票一直落，个人消费力减弱，这是上界主要原因。
日本内阁府十个公布，去年第4季10月到12月 GDP 国内生产模型，为物价变动率等等各种经济状况，第4季的统计表现比第3季落0.1%，按照年率来看是负成长0.4%，嘛是连续2季 GDP 負成長，顯示日本經濟是陷入衰退。連続でマイナスになっているというのは、過去、景気後退だった2018年とか2012年とか、その時にも GDP が2期マイナス連続で、になっているので、極めて成長率は低いということがわかると思います。日本政府公布的数据显示，受到物价起的影响，民众在第4季的个人消费减少，包括食品、服装、旅游的消费需求，甲第3季相比落0.2%。另外，伫主体投资啊个企业的设备投资嘛减少1%，甲0.1%。虽然伫对外出口啊个外籍人士入境的旅游消费有成长2.6%，有关无法度弥补。结合日本伫2023年的 GDP 整体表现只有4兆2100多亿的美金，等到互原本全球第4大经济体德国的4兆4500多亿的美金超过，互日本的经济规模落到全球的第4名。これは為替レートの要因、2023年平均した時の為替レートが1ドル140円50銭。そういう意味ではですね、歴史的な円安が円の価値を小さくしてしまっているというのが、ドイツに抜かれた結構大きな要因になっている。日本经济学家商业医生分析，日本经济衰退，和日本央行无法度收按货币政策。虽然当局想要伫今年3月到4月之前结束负利率的政策，也不过受到零点半岛的震灾影响到旅游业。加上汽车制造商的各种减少贷，互汽车的产量减少，有可能会互生产甲出口量停落来，互2024年的头一季 GDP 有关正做无法度振作的状态。国际新闻台是董平益。台北股市伫过年了后开红盘，伫台积电带头，今早盘一声就冲600点，落尾收伫咧18644点，起548点。台积电股价收伫咧697块，市值超过18条。尽管上车财神爷来跳加官，希望讨一个好彩头，结果台股龙年新春第一个交易日就开红盘，伫多头尾盘出现之下，加权指数中国起超过600点，冲到18725点，创历史新高。中昼收盘起548点，来到18644点。护国神山台积电的股价是收伫697块，市值超过18条。台股重新开盘之后呢，资金全面涌入台积电。台积电在早盘的时候，股价是冲过了700元大关，创下历史新高，大涨了8到9%。这也带动台股今天的一个大涨。分析师讲，台股封关期间，台积电 ADR 伫美国是起超过10%，投资人看好台积电补起的行情，连同台股走势开红盘，加上全球今年开始行入降利息的循环，拢帮助外资扩大加码的趋势。证交所早起举行新春团拜，金管会主委黄天木和证交所董事长林修明，致辞的时阵拢强调讲，今年拄着真侪国际大选，地缘政治一定要注意，一点嘛袂当大意。由于我们有多国的政治的选举，对政治情势的这样子的影响，所以我们对于全球的政经的情势的这样子的一个风险，我们台视要深具的这样子的一个谨慎的心态，不能只是以维持现状为满足，我们要比别人加快努力2倍到3倍，才能够超前别人。证交所讲，龙年发展的重点会以现有的 AI、半导体这关键产业做基础，推动所谓力量和升级等等3大新经济产业的发展，使国际级的企业伫台湾就市上柜，打造新经济产业的主导。另外嘛，鼓励市值超过100亿的公司，更加接来办法说会，而且结合产业的供应链，和中小企业更加会当好看到，用安尼来扩大市场的容量和规模。记者综合报道。
讲到过年会分红包，伫网络顶头出现两种人，一种人就是家己的口罩抱出来要甲人讨红包，另外一种人是为着这个10块、20块真小贪，也要去共领红包。这电子红包就是诈骗集团利用你的工具。伫咧过年期间呢，就这诈骗集团送来的这个红包出去，骗民众来看，点落去了后，民众的个资也个口罩拢向骗去。除了这红包诈骗呢，伫高雄也出现着关注证据。有一个妈妈伫网络顶头讲，家己的口罩放列做是警示口罩，抵触到这低收入户的这个补助款的跋倒领到，就网友开始捐钱捐物资。不过，所有民众跳出来甲突破，讲这个查某人要甲捐予伊的物件摕去卖掉。伫 LINE 看到红包唔通先欢喜，爱说伊可能是诈骗。春节期间 ，LINE 出现真侪件红包诈骗的消息，骗网友点入去看。要求使用者邀请多位好友或群组一起来领取这个红包，才能完成领取。此连结并非LINE官方网站的活动资讯。利用假红包骗人个人资料，警方提醒民众看到类似的消息，千万唔通点入去看，慢慢分享，以免防骗。过年期间，除了红包诈骗，高雄阁出现乱用爱心的争议。一个姓杨的女子伫面册社团讲，家己的小户互人提报警示户，低数低收这补助无法度入去，引起网友的同情，拢捐物资也是金钱。善心的网友就是跟他私讯，然后就是借他钱，然后到目前为止，这些钱他1毛钱都没有还过。民众表示，姓杨的女子小户是因为互人过早去起诉，才列入警示，也有毒品的前科，而且毋是头一届求助引起议论。若是有真侪笔款项，阁好亲像甲人送伊的牛奶粉转卖真侪人，毋过毋出货，已经有真侪人报警。汇还给他之后，他本来是跟我说最晚后天会寄出，然后后天到了之后就说小孩生病，就问他你到底有没有寄，他就说他很忙没有寄，然后没办法退款。到伊住的所在，面对民众甲网友的指控，伊无愿意出面，敢讲会交予司法处理。所以交给司法处理就好了。农历年前，因为他的账户被冻结而生活困难，那所以我们社工就提供急难救助，还有提供物资来给予协助。民众呼吁社会局介入，确保囡仔安全。社会局表示会持续追踪个案，关心家庭的状况。记者综合报道。上过久有个危险的建筑物就要拆掉电器。根据内政部上最新的资料显示，2023年全国拆除1345件，有4559间厝，这面积有22.8万平。伫咧台北市安和路和和平东路3段的路口，这50年的老公寓也特别多间拆掉咯。规个多间的交通过程都要开10多年，这住户也拢讲这是真无简单的代志。伫安和路和和平东路3段的交叉路口，这起差不多50年的老公寓，特别来进行多间的拆除作业，规片20栋80户，同意多间的户数是超过90%。当来看规个多间的沟通过程，经过10几年，住户嘛感觉真无简单。之前的建商已经谈10几年啦，当然屋龄久是最大的一个重点哈。这种公寓房子的话，它主要都是以楼梯嘛，那他们如果年纪大的话，出入就比较不方便一点。已经起足久啊，加上这种老公寓拢爱爬楼梯，对老大人来讲确实是无方便。有住户是对民国70年就搬入来啊，伫当地已经住超过40栋，当来款行李是真唔甘。谈到今天这种能够做到这个今天程度，真不容易。都跟是趋势，挡也挡不住。最近几年，政府是真积极在推动多间围路。根据内政部上新的资料显示，讲2023年全国拆除的件数是1345件，有4559间主体这么多，面积是有228000平，差不多是8.2个小巨蛋。每厝的业者分析，对拆除数稳定增加的状况来看，民众愿意接受用旧来换新的多间，还是规路会变做趋势。一方面是可能台湾屋龄比较旧，所以有一些民众他需要把房子去做一些调整。那二方面来说的话，是表示这几年政府在推动所谓都更跟危老的效益，确实是相对比较好。徐高兴进一步讲，和过去拢爱住户同意的都更比起来，丁位区因为土地处理较简单，会当直接来开发，加上大多数拢优先做这。另外，厝价起政策鼓励和民间观念的改变，拢是都更和规路会当推动的重要因素。记者综合报道。
咱台湾的医生是愈来愈老。根据着医师工会全联会统计，台湾的医生平均年龄是51.5岁。目前还阁伫咧讲看诊上介老医生是103岁。进一步去分析，才发现讲，这急诊专科医生平均是年龄44.6岁上少年，也那妇产科医生是56.7岁上介资深。医师工会全联会是强调，台湾的医生唔是无够，是每一科医生无够平均，建议政府要有奖励措施。为了替孕妇做产检、扣囡仔，妇产科医师差不多24点钟待命，那工时长、风险悬，搁爱不时面对患者告医，所以部分少年医师无愿意做。所以妇产科医师变作是西医所有的科别内底，平均年纪上大的达到56.7岁。年轻人他希望他的生活品质。他不可能24小时，或者是甚至1年365天都守在这儿，不可能。根据医师工会全联会订立资料显示，台湾医师愈来愈老，平均年纪上老的除了妇产科以外，都是家医科54岁，上少年的是急诊科加放射肿瘤科46.9岁。咱国医师平均年纪是51.5岁。目前也搁伫咧救人的上老医生是103岁。不管是医师而已，其他的年长的人，有的到100岁，他还是头脑很清楚，身体很健康。像这种状况下，他去看诊，那绝对是没有问题的。医疗涉及高度专业，所以其实除了继续教育以外，医事司也应该要去盘点一下各专科人力高龄化的这样的一个状况。医师工会全联会是讲，全国医师差不多是5.5万人，台湾医师唔是无够，是各科别严重无平均。亲像国人生育率降低，儿科甲妇产科医师影响上大，建议政府应该针对特殊科别，互因奖励，互少年医师愿意做。卫福部是讲，医师无退休年纪限制，目前是透过6年1届的医学课程，通确保医师会当提供正确的医疗服务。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关会中心表示，因所有会型加起来只有3.8天的库存量，27天的安全库存目标是差真济。虽然今仔日这时温度真温暖，不过暗时开始受到风面，甲有东北季风影响，各地头拢开始翻冷。北部地区明仔载高温可能只有14度尔尔，现此时是真烦恼，讲这低温会去影响到民众关会意愿。开工的第一天，台北市区中昼时是温暖出日头的好天气。中央气象署表示，15早时中南部高温甚至到30度，不过暗时就开始有变化。在今天深夜到明天，因为有一道锋面通过，到时候东北季风也增强，因此在北台湾特别感觉到温度有明显的变化。明天预估高温会跟今天相较之下，会有10到12度的落差。明天在北台湾的高温大概只有16度到14度左右。洗手甲皮肤消毒，就通准备落针，甲火抽入火底啊，开始关火。每年过年煞拄开工这几天，火库拢会欠火，加上这摆过年进前，真侪人感冒，致使今年欠火欠甲更加严重。拜五就要变寒，关会中心真烦恼，会影响民众的关会意愿。大家都在过年，有可能返乡啦，有可能会安排出国的一个旅游。那其实，在台北来讲，其实人真的变得比较少。没有感冒的这些情况的民众，他才能够来捐血。农历年前那一个月，以台北来说的话，其实天气的湿冷啦，温度比较偏低，也造成很多人感冒。台北关会中心讲，正常火库要有7天的安全库存量，但是目前所有火型加起来，剩3.8天的库存。上欠的是 O 型的火。我们最缺少的是 O 型啊，那 AB 型也是稍微不足，不过 O 型的话是算我们用量相对比较多的，差不多60几啊，我仅刚用超过100。关会中心呼吁民众闭抢关会做爱心，就通救人一命。透过关会中心的网站，顶悬拢有写明倒位有提供关会服务。台北关会中心表示，不管是坐温车头，也是火车头，因为来来去去的人较侪，所以目前有设真侪关会点伫个车头附近，民众会当多多利用。记者龚定随台北报道。经过16年，这台湾灯会今年登来到台南举办，高铁灯区伫元宵节起过，不过还未点灯，就已经有真侪人来遮翕相，甚至传出有一寡作品已经去互损害去啊。台南市政府就讲，目前部分的作品还阁伫咧测试，加上有真侪大台车出入，好民众唔通家己走入去，就惊发生危险，到时阵影响到施工的进度。
按明夜空中金黄色的烟火则会喷出来有够水，对春节期间累计到达超过300万人来遮赏灯。另外一边高铁停区搁咧施工，4号位啊虽然有打禁止行入来的标示，也是侪人烧钱来看今年的主灯。主要因为两边停区时间无同，主灯24才起过，地数未少民众误会才开始呀，甚至团组有人入来迫害。基于对国家的不满，或者对他这个政策的不满，然后或者是说对政府的不满，然后他们会进来做一些破坏的工作。也有人开车直接冲过管制哨，直接就把车子冲进来，然后他也不走。高铁灯区还是施工的工区哦，所以希望大家不要前往参观哦。高铁停区面积有40公顷大，按算会展出200件作品。本阵部分作品当咧即次有大型户外歌音乐团来演出。市府估计有未少观光客会来，除了规划接送车帮，把临时增设停车场，总共有6000个通停，就惊到时踏。交通局建议民众多多使用大众运输。本来这个地方就是至少高铁就在旁边，对。然后这边又是一个算是新的科学市镇，这样民众他可以搭乘高铁，直接在高铁台南站下车，或者是在搭乘我们的那个台铁沙仑线，然后在我们的台铁的沙仑站下车，其实只要步行3分钟、5分钟就可以到达我们灯区。台湾灯会登记到3月7日，车辆配合灯会起工时间来管制。平常日下晡1点，假日透早9点开始实施管制。交通局讲，计看现场车辆状况做调整。记者上台南采访报道。现家的食糕的港口马，家己东少分港口港口宫。伫过年时阵呢，这庙方拢会举办拔杯比赛、拔轿车甲金马祖。庙方今年搁再新增加手机的奖项，也互今年来参加拔杯比赛的人评英过是搁较济。过年信众拢会去庙里拔杯，家己关东少的港口宫为初1到初5举办拔杯比赛。有抢杯就会当继续拔，奖品有轿车、机车，还有黄金的马祖新车。有第一届来参加的信众，连续拔到10个上杯，赢到1台车。我第一届拔，来拜拜，先看看，还有咧拔杯啊，无来拔看卖？10杯。10杯嘛。10杯。迄是你会紧张无？哎呀，因咧花到我足紧张。东石港口宫英过拢会举办拔杯比赛，为了鼓励少年朋友来参与，这届奖品佫增加即马4件的手机啊。庙方讲，今年参加的民众有较侪，佫有拔黄金马祖身上的民众，连续拔到14个上杯，加做今年上悬的纪录。14杯，我唔知影，反正就感觉足顺啊，就一直甲拔。13个纪录算也足多啊，佫拔到14杯，你看咱个轿车都到10杯呢。经过初1到初5的比赛，东石港口宫伫初6这天。邀请拔上侪杯的民众回来领奖。港口宫表示，1685年起的港口宫是地方的信用中心，嘛是全台马祖分灵上侪宫庙。希望透过活动，会当互少年朋友知影这个所在，也继续延续东石的宗教文化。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因为气候变迁，这北极熊要找食是愈来愈困难。根据着自然通信这期刊第13所发表的文章当中所发现，北极熊找食期间开的热量比食入去是搁较济，3礼拜内体重平均是21公斤。因气候暖化，互北极的海冰面积是缩较真济，嘛逼北极熊必须要行较真远，才会当找到伊的食物海拔。真济北极熊伫热天只好转来到陆地来找物件食，因都要开真济功夫，才会当找到食物。根据13伫自然通信期刊发表的文章指出讲，因为气候的变迁，互北极熊改变找食物的习惯，找食物的时阵消耗的热量已经比因食的搁较济。就算入去到无啥活动的半冬眠，因的体重同款是一直减。为着研究实际的状况，研究人员伫19只北极熊身躯顶放监视器，记录因伫野外生活的状况，结果发现讲，伫短3礼拜内，北极熊的体重平均是减差不多21公斤左右，这已经等于是因7%的体重啊。Foods, particularly that they were getting when they were on land, have pretty low caloric content. And the bears have to expend energy to obtain them.
北极熊为着要保持原本的体重，袂因为伤瘦感觉寒，因会开始伫热天食一大堆物件，而且是以脂肪量真悬的海拔做主食。不过研究人员嘛发现讲，北极熊平均爱行93公里，才会当找到亲像梅仔果、鸡卵、海鸟，甚至是순鹿角这种食物。还有一只母的北极熊，甚至是行375公里才找到食物。这种爱开长时间才找到食物的状况，对因要生产后一代是真不利。Our concern is that once mothers with cubs lose their body condition to a certain point, they stop producing milk. And all of a sudden, at that point, the cubs now have to rely on their own fat reserves. The mother doesn't get them back out on the ice and feeding on seals shortly after she stops nursing. We've seen this in Western Hudson Bay, where the cubs actually starve to death on land. 根据研究，北极气候暖化的速度是规个地球的2倍。若北极熊生产的所在扬起，因就无所在通去。因为安尼，国际自然保护联盟已经甲北极熊列作是特别绝种的物种，除非人类有效来消透暖化的情形，无北极熊有可能伫80年后，就是西元2100年完全灭绝。公司新闻新乐杯编译。美国伫咧1972年阿波罗17号任务了后，隔半世纪，搁再进行阿提米斯上月球计划。即摆也有民间企业参与，伫当地时间15半暝发射电过无人探测器到月球，希望会当替日后的太空人登月球计划大成做准备。电过无人探测器安装8天后，会落伫咧月球的南极区。Ignition and liftoff. Go SpaceX. Go IM-1 and the Odysseus lunar lander. 黑暗的天顶的火箭飞上天，为了火箭是光影影。美国 SpaceX 的火箭，当地时间15号透早搭载登月器顺利出发。这届 IM-1 任务是要让诺瓦斯登月器降落伫月球顶面。原本按算去年第3季就要发射，因为天气燃料各种因素，才会拖到今年。According to plan, that lander will complete its journey 8 days from now with a landing at Malapert A, a 24-kilometer-wide crater on the shadowy south side of the moon. Intuitive Machines, an American-based company, built and developed the lunar lander. 诺瓦斯顶面有载定位导航、无线电、影像等各种先进的科学受载。有计8天后会降落伫互科学家认为含氧素材一磅冰冻水的月球南极区，这冰冻水会当互未来的太空人啉，也是制造火箭的燃料。While NASA is teaming up with several American companies to deliver science and technology to the lunar surface. It will streamline the science in studying the moon, but also help us all understand the risks and rewards before human missions to the lunar surface and beyond. 这届任务是 NASA 商业月球载荷服务的计划之一，是要精进月球的科学研究探索，嘛要替将来的太空人登陆月球拍地基。其实，伫今年1月，另外一间民营公司就发射头一台登月器，又准号，可惜流失伤侪燃料，无法度成功。所以，这撮任务若是成功，是美国伫1972年了的再一次登月，嘛是头一摆民间企业成功登月的历史记录。记者综合报道。明仔载天气要反冷，千万唔通无头神。明仔载气象，咱做伙来看福真。吉人到新竹对13度到17度，苗栗到云林对13度到24度，嘉义到屏东对15度到27度，宜兰花莲台东对16度到23度。天后金门马祖对9度到18度，一个未来3天气象。新闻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明仔暗时7点咱再相会。